家好，我叫李佩英，来自泰国的旅游博主。今天呢，我在重庆的西切汇，后面就是泰国的展览区，里面有很多泰国的产品，带你们去看看，Go Go！我可能没有去过很多国家，但是我在这里逛了一天，却能看到很多国家的产品。除了逛逛看看尝一尝美食，还有体验各个国家的那种文化，我觉得这里真的很特别，因为我可以尝试各个国家各地的这个文化美食。我昨天才到重庆，泰国的那个展览厅有很多产品，然后他也想在这里中国的市场，因为看好了中国的市场，还有中国的消费潜力，包括也跟了其他国家的这个商家，他也是提到了这个中国的消费的能力，中国人的消费的潜力，